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猪猪。今天依旧是大风天，来海边就应该包得严严实实的才暖和，不会感冒。走吧，我们去找货了。哇，看后面的这个大潮啊！看有没有什么大货可以打到岸上的。继续开始搬石块。哦，这个是金骨鱼，身子被我弯曲了，动弹不了。你看它在水里跑得好快好快。这个太小了，我就不带它了。哇，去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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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可能把它给吓到了，你看，使劲的乱窜，去吧去吧，躲里面去吧。哇，我被这根给吓到了，这个很像土龙。第一眼给看成土龙了，那种比较粗大的那种土龙，然后但是第二眼就能看得出来不是，因为这个土龙不可能给两头都埋到它。这个我第一眼也给看成了椰子螺大石块，花色很像。今天眼睛有点花呀。看什么都是像大货。这只石头蟹明目张胆的带了，哎呀，夹错地方了，带了，我的头啊！哇，远远的看这个我又给看成鱼了，你看。这个很像鱼眼睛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身子，超像鱼的。近看一下，其实是一块铁片吧。直接拿了，哇，这么大块，拿回去扔吧。把它折起来，继续再找。这边石块要好好翻了。这个有肉的洗毛巾啊！哎呦，哇！看看，把我的叉子都给弄反了，扭了一下，弄不掉。有肉的可以带了，桶都倒了。我已经找到需要开灯了，找我的时间过得特别快。喂，这里面有，我知道是什么东西了，因为我听见，你看，它这个须，哇，自己跳出来，我听见它这个拍打的声音，一听就知道是。小青龙，哇！它这种在水里不是游的，我感觉是弹跳的。你看，它尾巴非常有劲，这只个头也是可以的。已经想好怎么吃你了，进我的桶，在它这附近我再找一下看。反正今天出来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眼神很花，看啥都像大货。没有了，来吧，
天黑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感谢大家观看哦，拜拜。